Hallo, ich bin Sascha. 你好，我是少侠，我来自德国。那我现在在苗栗的蓬莱部落。我没有真的去研究过台湾的森林，德国的森林、台湾的森林很不一样。哎，台湾是热带国家，植物完全不同。那听说这边的部落有特别的植物可以拿来吃、做汤。还有做茶，那我这边的有一个塞夏族朋友叫阿外，他会帮我介绍塞夏族的文化跟料理。我现在要拜访他，一起去吧。给我一大把，给我一大把，把大盖大喊一大大把，一大大把盖大，亚哥请阿外亚一定明了个事。大家好，我是阿外，蕨类是塞夏族最重要的一个食材，因为以前呢，我们在山上就居住的时候，七八月可能就是雨水太大，然后其他的菜类可能就没办法说生长得非常顺利，就除了蕨类，因为它很喜欢水，也很喜欢生长在非常潮湿的地方，所以蕨类对我们塞夏族来说是非常重要的。像八卦，它是我们的德式双盖蕨。老哥就是三叔，然后我们的毛姆就是那个过沟菜蕨，再来就是啊笔筒树。其实蕨类有很多种料理的方法，像有培根三叔卷，还有凉拌双盖蕨，还有干的八卦排骨汤。除了蕨类以外，顶脑部糯米糕，它就是我们塞夏族最重要的一个食物之一。因为像我们无论是在祭典啊，还有仪式啊，订婚、结婚等等，还有祭祖，我们一定都会要用到我们的糯米糕。蜂蜜呢，跟小米糕是最好的搭配方式。因为像以前呢，我们没有甜点啊，然后顶脑部是我们的主食啊，蜂蜜也是我们很喜欢吃的一个甜食之一。然后两个加在一起呢，就可以变成一种新的甜点。对。哇咿啦哒比西地啦，哇咿啦哒嘟嫩尼啦，嘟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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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阿外，嗨，少侠。Hello。你在唱什么歌啊？我在唱编织歌啊。编织歌？对啊，因为我现在在做这个竹藤编。对，那那首歌的意思你可以翻译一下吗？我很好奇。就是来呀、啊，然后就是我们要整理线啊，然后来啊，然后就是我们要把东西准备好，然后一起来编织这样。好，你可以教我怎么弄吗？可以啊，这其实很简单，就是像这样呢，就是两个两个嘛，然后就是一前一后，一前一后。OK， 我了解。所以其实两个一起，所以叫两个。的后面，对对对，然后我断了，没关系，对不起，没关系，我的手笨笨的嘛。哎，你刚刚还有唱第二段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那第二段的意思是什么？第二段就是要找小米的时候才会唱的歌。啊，讲到小米，你知道吗？我其实来这边的一个原因是，听说你们这边有很棒的植物，八告。八告，八告，对，那我很好奇，我没有看过这个东西，你可以带我去吃吗？你要吃当然可以啊，但一定要先通过编织这个考验。我觉得我已经失败了。OK， 所以我把它编完哈。对，要把它编完，编完会长得这个样子吗？对，成品就是像那样。你觉得我做得到吗？说实话，不可能，对不对？对，不可能。没关系，我这样。好好，那我先去拿。好，爱啦哒哒哒哒哒哒，我已经忘记词了，你等一下再提醒我。爱啦啊噔啊噔啊噔，哈哈哈哈。少侠，把锅跟顶脑棍来喽。哇 ，OK， 第二个是什么？顶脑棍。顶脑棍就是我们的糯米糕。糯米糕啊 ，OK。这个呢，就是我们的顶脑棍，它是糯米糕。糯米糕，对。这个呢？那这个呢，就是你想要找的八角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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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。所以这个八角。对。这个是什么样的植物？
它是我们在家煮，它是一个凉性的植物，像假如说身体燥热啊，我们就可以用这个，还有加水，还有盐巴煮，就煮然后喝，这样让自己降火气这样子。啊，所以喝这个茶也会降火气。对对对。所以夏天很热的时候很适合喝。对，很适合，但也不能喝太多。哦，好，那我要小心，喝太多会怎样？会拉肚子。会拉肚。对，我要小心一点。没关系啦，就少量就好。嗯，哇，它有一点苦。对，你们没有加糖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就是完全纯。对，天然。天然的茶很好。OK， 那这个是？那这个呢，就是蜂蜜。你们自己做的蜂蜜？对对对，我们自己养的蜂蜜。哇，它有很多小一块一块的，是什么？就像我们采的花粉。啊，这个一定很香哎。对。那我可以吃吃看吗？当然可以啊。你们平常在什么时候会吃这些东西？就是在我们的那个庆典啊，或者是要做什么仪式之前，就是一定会做糯米糕。然后，假如说有多出来或剩下的呢，我们就会分送给亲朋好友。对，那可能那这个也可以这样在那个可以可以在蜂蜜里啊，我直接吃吃看蜂蜜哦。我其实很久没有吃蜂蜜，而且没有吃过这种。完全天然，没有在包装里面的蜂蜜，它其实很香，可以吃上跟外面的不一样。那哇，好吃哎，真的很香哎，哇！所以今天你会教我怎么采这些食材，然后怎么自己做那些料理。没错，太好了。桑霞，好喂。我们不是要去采蕨类吗？对啊，去采蕨类之前呢，我们要先准备我们要那个红麻布，就是祈福的东西。祈福是什么？祈福呢，就是我们入山前呢，或者是要做任何仪式之前，我们要禀告我们的祖先或是神明，说我们今天要做什么事情。好，那要怎么做？很简单，要准备酒、跟猪肉，还有这个糯米糕。对。所以那个糯米糕，我们现在是自己做吗？对啊。那清理给你好了。好的，我顺便举重一下。其实很简单，我们一开始呢，就是要先不像那样子。是是是是，我也可以这样子。你这样糯米可能不会变成那个糯米糕。好，好，所以一开始脚要先，左脚要先抵住那个臼，要这样踩。这边哦。对，然后再来的话就是要这样子。要去那个揉那个糯米，对，这样啊、喔？对对对，啊，不是打、啊，还没，那个是后面的动作，对。我们以前是用小米，然后是后来我们比较少种植小米，然后现在就是以用糯米做替代。然后像我们祭祖啊，或是回娘家、啊，还有什么仪式，我们除了这个主食之外，顶脑粪之外，我们还会搭配猪肉跟鲜鱼这样子吃。对对对，这就是我们最传统的食物。好，那我们什么时候要开始打这个？好，差不多喽。差不多要怎么打、就是？有一个节奏吗？对，就是你先打吹下去，然后就换我打，这样我才比较好打。然后你再就是打的时候还要这样子做这个拉的动作。对对对对对，它才会掉下来。哇，我的是不是特别黏啊？不是，是你力气太小了。我力气太小。对啊，是有点黏的。对，就是这样拉，还是没有用。你要拉，要做那个一个这样子拉的动作。我拉拉拉，是越黏越好吃吧？对对对，所以要力气要大一点。对对对。那一般来讲，打这边这个东西要打多久？看你的力气，如果你力气跟速度够快的话，就会很时间就很快；如果很慢的话，就不太好打。那好像你回答没跟没回答一样，到底是十分钟还是一个小时？如果快的话，三分钟至五分钟就 OK 了。哇，好，所以如果慢一点的话，十分钟。呀、yeah, ，我打啊！你不休息，你休息，我帮你，比较快一点。呀、yeah ，其实打糯米要放爱心跟节奏。我恨他。你这样子，我不爱他。恨他，他就不好吃。好，对不起啊，乖乖。很好啊，糯米，我很爱你。来，有啊有啊，有开始黏起来喽。那你们都在什么节日吃这些东西？矮灵祭啊，矮灵祭。对啊，因为
我们在矮灵祭前呢，我们会邀请我们的，应该说是银灵会请我们的果果大爱矮灵，要让他们来先吃饭，然后我们就会准备鱼肉跟糯米糕还有酒。对。哇咿啦哒拜哒哒，哇咿哈哈哒哒温妮啦。我就听懂打败。哇咿啦哒拜哒哒温妮啦，咕隆咕隆。咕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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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这个歌词的意思是什么？你是可以稍微翻译一下吗？第一句就是我们来舂米，然后第二句就是我们要煮那个米，要煮饭。再来第三句呢，就是我们来捣小米，就是捣糯米这样。对，然后最后面。那个果隆果隆，就是我们在打的时候，我差一点白费了，差一点，辛苦打的糯米就都掉在地上了。差一点，最后一句是什么？最后面就是打的那个声音，就是撞声词，果隆果隆，果隆啊，对对对，果隆果隆，果隆果隆，应该差不多了吧？应该可以了，可以了。那我们就要给它装到盘子里面去，对，刮下来，对对对，刮下来，对吧？好了，哎，啊，这个我可以试吃吗？还是可以啊，可以吃看看，然后，很香，香香的，好，那等一下我们要准备要那个红萝卜的植物，就先这样抓，就一点点哦，这样。这样子呢，然后用一片叶子这样放，放完之后，好，我们就这样子包，给它包起来，这样就可以了，给它包起来这样放着就好。好，对，好，这边还有一个，然后你试试看吧。哇，很黏哦，超级黏，代表我们刚才有很认真、很用心在打，相信这边哦，对对对，都可以。然后，就是可以看你要怎么包，反正就是把它没有固定的形状，对对对。因为到那边的时候，给老人家的时候，我们要打开来给他们。对对对。那我们都准备好了，接下来我们就准备上山喽。溪很漂亮，好舒服哦。对啊，这个溪就是我们的蓬莱溪。蓬莱溪。对啊。你们这边会钓鱼吗？我们小时候会来这里玩啊，然后我们就会玩，顺便玩水呢，就顺便抓鱼这样。那我们现在可以去抓吗？哦，现在不行哦。为什么？因为现在我们有护鱼，所以不能随便抓。啊，那如果要抓的话，要去哪里抓？要抓的话，只能在蓬莱溪的上游或下游。那你们怎么抓呢？我们会用一种鱼藤或毒藤，我们会把它敲碎，敲碎之后呢，就放在那个水里面，然后鱼呢，它就会昏，就是假死昏倒呢，然后就会冲下去之后，我们就在下面解。了解。那我们就往下走吧。好。我们到森林里了，而且我发现这边有一些树跟德国的比较像一点，不太像我在台湾平常看到的树。比方说这个，好，是啊，像这个树呢，我们塞下称为那个阿里巴，它是杉木。阿里巴，对，因为像我们烧柴就很常用到它，因为它比较耐烧，也比较好烧。像这里呢，我们塞下雨叫做马毛桉。马毛桉。因为我们这里呢，就会长很多毛这个植物。毛呢，它就是台语俗称的过毛，就贵鸟。然后俗名叫做过锅菜蕨。过锅菜蕨。对对对。这个是蕨类。对对对。可以吃吗？可以吃，可以吃。哦，那我们已经有看到了吗？还是还没？现在还没。我们要再走更深山一点去，对。哎，这个是不是蕨类啊？
哦，对啊，这也是蕨类的一种，它的名字叫做笔筒树，然后它的主干呢，就是我们赛砂竹要在做凉亭的时候就会用到它，然后还有它的那个芯呢，我们很常会拿来熬汤煮，对，它是这个不能生吃吧？不行，要煮过。嗯哼，那你总共有多少类型的蕨类？如果要这样讲，应该是很多的。你们会吃的是有几种？我们会吃的就有像山苏啊，然后蝈蝈菜蕨，然后还有那个双盖蕨，还有笔筒树。你觉得哪一个最好吃？对，我觉得那个蝈蝈菜蕨。哦，对，我们等一下会看到，这个还不是。对，好，那我们继续找那个最好吃的那个蕨类。好，走吧。少侠，你看，我给你介绍这个植物哦。那个植物是芒草，这个、哦，对对对，这个可以吃吗？这个可以吃啊，它的心可以吃啊。那你要摸的时候要小心，因为它很利。哎，你可以把它出来给我们看一下芒草心长什么样子吗？当然可以啊。好，小心哦，我帮你哈，你别不要掉下去。哦，这有点难拔呢。难拔哈。嗯。那你拉我，我拉你。会很难，对不对？啊，有了。有。小。像这个，它里面这个嫩的 ，OK， 这边反正就是要把它的外壳弄掉，然后去挑里面最嫩的。那个可以生吃还是要先煮？以前的人会拿来生吃，然后现在最多就是都用煮的。对对。你怎么了解那么多？因为这是我阿公教我的啊，所以呢，我们等一下就去找我们的阿公，因为阿公比我还要了解。阿基，我们来了。啊，这位是我的朋友，他叫少侠。啊，少侠，这是我的爷爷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阿基，阿基，我有带那个就要准备入山祈福的东西。顺便问一下，塞夏文的你好怎么说？苏格达嗨，苏格达嗨，苏格达嗨，苏格达嗨。少侠，我们现在要做的仪式是祈福的活动，因为像我们要入山啊，我们一定会禀告我们的祖先啊，一定说我们要现在要在做什么，他才会保佑我们。嗯、所以我们现在就是要我们准备米酒，然后准备米酒跟猪肉串，然后还有那个糯米糕底脑粉，对，基本上这是这样。所以我们现在在这个竹子里面有米酒，对。这边是猪肉，对，还有糯米糕，在这个叶子里面，三样东西。对，来，大家距离近30公里。你们要打电话，把手伸在后，还在妈妈带你刷，我拉萨不消，因为。阿公呢，就是刚刚在讲说，因为我们是不是要去入山去采拔过那些呢？所以他要跟我们的祖先讲，就是说希望我们入山能够平安这样子。OK， 好， okay. 那我们就进去吧。好，走吧。那我们今天要找的植物有哪些？我们今天要找的就有三种植物啊，有蝈蝈菜蕨，然后还有双盖蕨以及山苏，这样。那阿公，请问你是在这个地方长大，对不对？你是怎么认识这些植物？你是怎么学他们的名字、他们的用途什么的？以前老人家传下来的。啊，都是大人带小孩一起去森林，然后一个一个介绍吗？啊。阿公，你刚刚采到的那个是什么？这个是毛。毛。嗯，我们。以前山上哦，没有菜，没有什么好吃，我们就采来晒晕它。就是拿来炒啊，或是那个煮汤还是怎样？就是这就是我最喜欢吃的那个桂鸟，就是台语俗称的桂鸟。啊 ，OK， 哦，对，它长得有点像我们早上看到的那个。对啊，就是它跟法国长得很像，只是大小有差。对。嗯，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还有其他东西可以看。有，我们就是再上去一点就可以找到法国了。对，那我们就走吧。法国。阿公，少侠，快点来，这里很多法国呢，我发现到了。这个啊，就是前面跟你说的，就是它是凉性的植物，就可以拿来煮汤啊，或是拿来凉拌啊。那如果要把它剪掉，就是从这边吗？还是从哪里？很简单，就是它身上有毛，然后这样子，然后差不多这个长度。OK。OK。
然后采完我们就放我们的杯篓，然后我们就多采一点，然后就可以带回去煮。好，这个大的。对对对，这边都是。我就用你的哇，小心哦。用你的方式就是这样子。对，好。然后在这边。对，这边好，走，嘿，然后可以放，丢进去。对，很大哦。哇塞，有问号。阿公，你在那边采什么呢？采八果哦，很多八果哦，很多哎，很多。哇塞，很多！你小时候都会来这边采那些植物吗？会啊，没有菜嘛，没有菜随便什么菜都可以采。那你怎么知道哪些菜可以吃，哪些菜不能吃？那个以前老人家传下来的。那都没有搞错过。没有啦，都没有，都没有中毒了。知道会中毒的不敢采啊。OK， 好，那这个是八果，八果，嗯，毛毛，嗯，八果毛，你比较喜欢哪一个？我都喜欢，都喜欢。嗯，这个一年到晚都是有了，这个有生，这个没有，这个哦，到时期到了就它不会生了。所以这个是只有七月到九月可以采，对不对？啊，对对，平时没有生。那我们真的很幸运呢，刚好在对的时间来这边。啊，好，这个是八果啊，跟毛啊，但是还有第三种是哪一个？三叔，三叔这里在哪里？这里。给我一大把，给我一大把，把大概大喊一大大把。In it on the bar, in it on the bar, but I got the hand, it on the bar. Ini rokok ah, kaya di lukupan teman. Oh, 我阿公说这个是三叔。三叔。对对对。啊，那你们塞下文是？我们塞下语叫老狗。老老狗。对对对。老狗，所以这个可以直接吃吗？这个要弄的。要嫩的，嗯，刚发芽，发芽有差不多像这个这么长才可以。那哪里可以找到？什么时候会有这些？像我们这个毛呢，它是一年四季都会有。然后三叔呢，它是一年四季也有，所以这两个是不分季节性，然后只有八果有季节性。嗯，今年吼，诶，格德伦吼，格德伦天阳会生恩了个嘛。阿公的意思是说，就是三叔呢，他就是要一直采，一直采，他才会一直生长。如果你不采的话，他就会放在那边老掉，然后就不能吃了。对对对。那我们快去采老果。好吧，走。阿公，这个是不是可以采啊？可以可以可以，有嫩嫩的就可以。好，就那我就直接采吗？是的。这样啊。那个凹，这样，对对对，哦 ，OK， 好，那其他的也可以吗？还是，今年个老果吼，木瓜哈果还没等你啦。哦，爷爷的意思是说，那个这里就是很多山树啊，都是被那个山枪吃掉了，所以就会很少这样。啊，所以这些叶子没了，就是因为山枪在吃。对，山枪是哪一种动物？山枪呢，就是长得很像小果的一个山羊。那它也会吃那个八果吗？他不会吃，因为他比较苦，然后那个三叔比较不会苦，就比较甜。对对对。哦 ，OK， 那你比较喜欢哪一个？我两个都喜欢。都喜欢 ，OK， 没有像那个三枪那么挑食。好，那我们就再去找更多的嫩的叶子嘛。对，好。好。真的到森林越来越深了，哇！小心哦，会滑。阿妈等你啊，那个阿果啊。爷说都被山那枪吃掉了。那山枪在哪里？我好想看到它哎。它现在早上很少出来，都是晚上出现比较多。对啊。小心哦。太滑了。哇塞，我走不上去。踩那个，往那边走好。好，我这边下去，那边。石头。好啊，今天阿哥有加肉骨啊，包包生硬了。
上次我阿公说他找到了呢。找到了 ，OK， 好，我看一下。这个啊，这个你可以教我怎么采吗？这个采到这个，这个有黑黑的就本比较硬啊，到这里来。啊 ，OK， 就这样。好，所以这个也可以吗？啊，可以。啊 ，OK， 在这边，然后。这里啊，这些都可以吗？对对对。哦，对，少侠，你知道吗？以前啊，我们塞夏族人啊，去山上的时候没有带到水啊，就很渴的时候，就会拿这个直接吃啊，真的、哦、吃对啊，这个里面直接吃不会拉肚子吗？不会，不会哦。对 ，OK， 你要不要试试看？现在直接吃吃看可以吗？可以。哎，真的可以。吃起来口感是不是还蛮不错的？它不会苦哎。对啊，它就跟把骨很像那个 romaine lettuce 沙拉，开沙沙的那个用的那个沙拉，很像哎。它吃起来就是会有一种甘甜的味道，真的耶，跟那个很适合做沙拉哎。对对。阿公，你看，我这样及格吗？及格，及格，可以。这个很嫩啊，很漂亮吧？啊，漂亮，不错、哦。那你也有吗？有啊，我也有，这是我采的。耶、yeah ，阿公，你对这个地方怎么这么熟悉？我小时候在这边出生的，这个地方我就很熟悉。哇，所以在这边已经80年了哦。像我们这个地方，我们塞夏族称为叫瓦巴多岸。啊，你知道我们刚才的地方叫什么名字吗？不知道，忘记了，就是马毛岸。因为马毛岸，对，因为马毛岸那个地方呢，就生长很多蕨类，毛这个蕨类。那这里呢，就是因为很多石头，所以我们称自己叫做瓦巴多岸。瓦巴多岸，对对对，瓦巴多是石头，对对，瓦多就是石头，瓦多是石头，对对对，酷哦 ，OK。那我们采差不多，我们去找我们的钱大哥，然后我们去砍竹子吧。好。阿斌大哥，喂，阿威，这位是少侠。哎、欸，你好，你好。少侠，这位是阿斌大哥。哎、欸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哎，高兴，高兴。对呀、啊。阿斌大哥，那今天就要麻烦你带我们采马竹笋喽。哦，好啊，没问题啊。好。马竹笋，马竹笋跟一般的竹笋是不同的。对，不同的。虽然他们都是笋类，可是他们长相不一样。对，是这个东西吗？还是？对，这个就是马竹。哎，这个超大，跟一般的竹子完全不一样哎。对啦，竹子也很多种嘛。啊，对对，其中一种，我们等一下要采它的笋。啊，它也有小小的时候。对。那我们就拿小小的那个。对对对，我们采它的笋来吃这样。啊，也可以吃。对啊，也可以吃啊。我们要拿来炒那个刺葱炒马竹笋。对，期待，因为我很喜欢竹笋。好，是吗？好啊，来来，我们一起来拿。好。哇，它真的超级坚固，很粗哎。它是拿来做什么？这个、啊，这个很多用途啦。像以前我们如果说山上啊要取水啊，我们取一节，里面可以装水，挑着当水壶装水。怎么装水？如果你砍它，它里面都不是空的吗？空的是，所以我们就要拿一节啊。哦，哦，它在这个节中间，它不是空的，它这边有，这是里面是空的。啊，对啊，还是我们如果要盖房子、公寮啊，这个也可以做那个立柱啊。哇，哦，对，很多功能。好，来哦，我们开始。哦、大哥，这个竹笋可不可以砍？这个还太小了啦。就太小。哦，我们要采长高一点的，肉比较多，我们吃的可以比较多啊。好，来，我们找看看哈、哦，有没有比较大的。啊、哦，有没有看到比较大的了？这个应该可以了吧？这个就可以了。啊、哦，你看这个拿过的痕迹就在这边了。哦，哦，这个然后拿那个笋呢，我们稍微把它的叶子掰开，刀子哈、哦，尖尖的这边了，你要不要试看看？哦，好，哦、你来拿好了。哦，从这边用力的往下刺下去，来，再用力，再用力，啊，然后再左右摇一下，哦，还可以再刺下去一点，啊。哇，这很不容易啊，不容易啊、哦！要吃好吃的东西，先要出一点力了啊、哦！好，来，好好吃下去啊、哦！好，再用力，再吃下去一点。好，对对对，好，往旁边推，对，摇一摇，越来越深嘛。好，对对对对，好，然后再拉出来，小心。好，然后翻过来，转过来，另外一面再往这边拉。那你要小心，我不想卡到你的手。那当然是要小心哦。好，再下去一点。好，往这边来。
好，这边有的我们弄不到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那请你站起来。好，刀子来给我，请你站起来，用力的踢这里一下。真的假的？用力踢下去。好，好，就拍了，然后把它摇一摇，拿起来就好了。酷哦！哇，好了哈，谢谢你教的很好。这个笋就有了，你看到这它的肉，啊，你可以舔一下，可以舔，可以舔，这个可以吃的，舔一下。哎，什么味道？这舔是舔吃不太出来了，会有一点那个苦苦的，苦苦的，有的会甜甜的。啊，对，那个因为它没有被那个土或叶子包覆，它会比较苦一点。还好。还好，不会很苦，不会很苦啦。对，对，因为所以这个要就可以剥开嘛，剥开，等一下我教你怎么剥。哦，好，好，把它稍微切一下，切一下哈，切开来，然后这边，好，这个呢，我们只要刀子下去哈，转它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样转开就，这个笋就拿出来了。OK， 然后把这个比较老的、不要的部分，我们就削一削。那大哥，这个一年四季都可以吃吗？这个有季节性的啦，哦，那大概就是七月左右，六七月时候的时候啦，在我们这个南庄部落这边哦，大概就是六七月。那我们也蛮幸运的，这个也是刚好的季节。对对对，到八月这个，再过一段时间就没有了。哇，这很幸运。对。那我们现在可以回去开始做料理吗？可以，但是我们要先去采一个很神秘的东西。上神，我们来着装喽。哦，这个装是在做什么？等下我们要采蜂蜜要用到的啊。蜂蜜哦。对。我没有采过哎。那阿外，你有自己采过蜂蜜吗？有啊。然后。有被叮哦。对，有被叮，就是被叮到眼睛，然后就肿起来这样。然后要好几天才会消肿。我上一次被叮的时候，可能是。哇，很久，可能25年以前吧。我那时候是小孩子。那为什么我们今天要采那个蜂蜜呢？我们今天采蜜的主要目的呢，就是要配着糯米糕一起吃，然后还要做那个马奥蜜茶，会用到。对。好。然后就套进去。我这手卡住了。好。那你自己不需要装备吗？有啊，我的装备只有这个。比你简陋多了吧？你比我勇敢很多哎，我是胆小鬼。那我们就走吧，采蜜去。阿光，我带少侠来采蜜咯。好，过来啊。啊，你在做什么？要采蜜蜂。这个是要干嘛？给它封封，才不会那个，不会叮人。我以为我们穿这个就够了，就不会被叮。结果还要那个烟哦。需要啊，因为蜜蜂就是有时候会乱飞啊，可能撞到你，或是直接攻击的，对啊。那阿公，蜜蜂在哪里？蜜蜂在这边，在那个箱子里面哦。对对。啊，那个是你们自己养的吗？其实那个它是野蜜，野蜜它有一个习性，就是它会到处去筑巢。假如说它喜欢这个地方呢，它就会在那边。然后假如说我们要养野蜂，我们就会去把它抓下来，然后放进那个箱子里面。那放进去之后呢，我们不能随便只去动它，因为假如说我们有去移动它之后，它可能就会不喜欢，它就会整个就是全部蜜蜂就会一起飞走，然后去找下一个居住的地方。对，那我们就去采蜜吧。好。要怎么开？拉过来。哦，哇哦，好恐怖哦！哇，他们很大声哎。蜜在哪里？就没有看到。蜜在里面。它在里面哦。啊，亮亮的。是我把它割掉，用刀子还是可以用手？用手会黏黏。啊，我先不要惹他们生气，所以我要找最安全的地方嘛。最安全的地方是这个地方吗？还是那阿光你示范一下，我看一下怎么切这个。感觉阿光也有点害怕，对不对？阿外，你会怎么看哪里有蜂蜜？你就注意看那蜂巢里面，看是不是有那个黄金那个亮亮的，那边你看有点亮亮的。对对对对对，像那个你看那都有。老弟，你割这个，你就割那一块。
对，这个是蜡吗？这个不是，那个我们跟一般养蜂的不太一样，是它是天然的啊。那个养蜂的那个才是蜡，因为像我们这个啊蜂巢啊，假如说我们把蜜取完之后，这个蜂巢我们还是可以拿来煮跟泡茶喝啊。阿公，哪一个还可以采？这个小块的，这个啊，好，那我就用手采它吧。用这个，用刀子哦。啊，用手可以吗？哎。是慢慢去锯它，对。他们会不会生气啊？对对对，成功了，成功了。蜜蜂在我手上，没关系。好，你看这边。哇，呼，没有我想的那么可怕。其实他们很和平哎。对，他们很温和。很温和。对啊。我看一下，现在这里面不会有他们的幼体吗？他们的幼体会在另外一个，他们会分。所以这个我可以直接咬一口，是这样吗？可以。真的假的？真的可以。这个是天然，他们自己蜜蜂自己筑巢的，所以都可以吃。哇，好，那我就咬哦。啊，好吃，哇，好甜，有点酸，有点很甜，哇，我第一次吃这个，很香哦。阿公要不要吃一口？好酷哦，好像口香糖哎！很幸运我今天可以吃到这个蜂蜜。那好吃的塞夏文怎么讲？叫 Gaida de Allen。Gaida de Allen。对对对。Gaida de Allen。那我们等一下就要去吃我们塞夏的蕨类大餐哦。好。那我们就先谢谢我们的阿公。马路巴基。马路巴基。可以吃我们的蕨类大餐哦。对啊，那首先呢，我先考考你少侠，你还记得我们采了什么食材吗？这个是蜡垢。对，蜡垢。啊，蜡垢。对，蜡垢。好，就是我们的双盖蕨。忘了。好，这个是毛过锅菜蕨。过锅菜蕨。对，然后就是塞夏语叫毛。毛。对，再来这个呢，比较大根的这个。这个也是蜡垢吧？这个不是，它是蕨类，然后你可以猜看它是什么，还记得吗？大把扣。不是，这个是我们塞夏语叫啊，是鼻筒树。啊，鼻筒树是这个啊，呀呀呀呀呀。好，最后考一个最难的，你应该没看过，你觉得这个是什么呢？干掉的叶子。再猜一下，干掉什么会跟这里有关？跟蕨类。啊，这个是。把垢，对，干掉把垢，干掉不干掉的把垢，对，你可以拿起来这个可以吃吗？还是要做茶？这个是要煮汤，煮排骨汤，就是煮汤都可以用到它，然后香味都还蛮香。那我们今天煮的料理有哪些？我们第一个料理就是我们的马奥蜜茶，然后培根三叔卷，然后第三道菜就是凉拌双盖蕨，再来就是肉丝笔筒树心，干的双盖蕨排骨汤。然后再来就是刺葱麻竹笋。好，那我们先做第一道料理，就是我们的麻糕蜜茶。好 ，OK。首先呢，我们第一步先倒水，再来呢就是让你试试看，就是把蜂蜜就是放进去。对，这个要撕开吗？可以直接这样挤，然后让它的要挤哦。对，蜂蜜就会整个流，就是流下来这样。你看有没有很好看？哇，真的耶！可以试试看，看。够甜吗？嗯，很甜，很甜哈。那这个也要加进去吗？对，因为今天你是特别来宾，所以我们会加这个，这个叫我们塞夏语叫做马奥。马奥。对，三胡椒。对，然后它像胡椒，对，它是辣的。对，你可以吃一颗看看。真的哦？对对。可以直接吃吗？可以，可以吃一颗看看，感觉如何？还有一点甜哎，有，它会有点甜，然后有点辣。嗯，对。那少侠，给你做看看喽。好，做一茶。对对对对对。OK， 要大概多少？就看你喜欢放多少。
该差不多了，喝喝看。好喝哎，好喝，有，它有点像蜂蜜柠檬的味道。对对，就是很香，会挺香。那我们接下来呢，我要请我们的主厨姐姐，然后她会教我们做培根三叔卷。哦，好 ，OK。所以现在要做培根，对，是我们这个三叔，我们要先烫啊，这要先烫，对，要先烫过。等一下，我们还要再炸过。哦，这个还要炸，还要炸。这个是什么？那个是地瓜跟红萝卜，外地的人他们很喜欢吃我们山上的菜啦，所以我们就研发这道菜。所以这个不是传统的料理？不是不是不是，是我们后面慢慢菜再研发。对了，那就可能可以喽，那我们就捞起来就放这边喽。然后呢，这培根拿一片来，然后我们的三叔就这样子就好了。这个红萝卜、地瓜这样子放起来。这样子，如果说你要吃多一点的话，就没关系，我们就再加一点，没关系，那就这样子包。这看起来蛮高级的耶。然后这样子牙签穿过去，然后还要炸的。对，就还要炸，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也来做一个。好，那就放。你好像不太相信我能做的，应该是。你很不放心。我看你很强啊，比我大概都比我强哦。对。我在家里会自己做料理哦。有，我很用心。哪一个要先放上去？这个还是另外一个？看你自己呀。我自己。对对对。我自己开心就好。好。那个这个是地瓜。对。啊，这个三叔你自己采的吗？是的，是的，是不是采得很漂亮？对呀、啊。那这样包就好了吗？需要再加其他东西？不用了，不用这样就好了哈、那我开始。地瓜再加一点嘛，再加个两片。对嘛？我刚刚问够吗？你说够一个啊？哇，有点大了。我想说你要吃啊，来来。你很有意见对不对？好 ，OK。我知道你喜欢菜多一点，我喜欢肉多一点。哇，他们都哦，怎么会跑掉了？我现在有点不听话哦。哇，他真的不那么容易。那你这，你还是要给我机会，拜托。这样子啊，我们往前一点，我们这样子啊，往前一点。好，这样子他就不会跑了。好，来吧，试试看。好，哦，有了。好，牙签。好，对，牙签。好，耶，成功了。成功喽，你看哦。好，那这样就好了哈。等一下我们就要炸就可以了。啊，还要炸呀？哦 ，OK。对对。好，那现在要做什么呢？我们现在要做腌法过。哦。对。腌法过，就是之后这个我可以带走吗？当然可以啊。感谢。好，那我们就先做。一开始这个法过呢，我们可以放下去再铺盐巴，也可以就是涂在身上，然后。就是为了在你身上，不是，就在这个植物的身上。然后我们就先磨，比较有道理。对，磨盐巴这样，磨完之后呢，就放在里面。这是刚刚烫过的吗？对对对，这一定要烫熟，因为像我们这个腌法过啊，因为我们赛夏族跟客家人居住的很近，然后因为他们是不是有腌福菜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是也有跟他学，然后就会有这个腌法过。我可以帮忙吗？可以啊，当然可以。我还要用多少？都可以，就可以最好很多也没有关系。哇，真的假的？真的。会不会太咸啊？不会，就是越咸它才会出水。越咸越好。对，然后里面的水分它就会一直出水的这样。上次你们德国不是有腌黄瓜吗？有，可是我自己没有腌过。是哦。对，我没有经验。那这就是你的初体验。你说这个盐巴会不会太多了？不会，刚刚好。这个也太夸张了吧？可以啦。哇，吃这个会很渴哎。会啦。啊，这个腌制方式是谁教你的呢？这个方式是阿婆教我的。还有他们就是为了要保存把够吃不完的把够，然后所以就把它腌起来这样子。阿威，我发现你很多知识都是阿公阿妈教你的。对啊，都是老人教小孩子。对对对，因为像其实中下赛夏族中年的人年轻人啊，就是现在对于传统的概念就是也不是那么了解。反而是老人家那一辈的反而会比较清楚。对，所以我们。就是学习到的，不管是文化啊，还是什么植物那些，还有饮食方面呢，全部都是由老人家阿公阿婆那一辈教的会教的。好，所以我就学到了新的蕨类料理方式。这个放一个月后，
就可以吃。对对对。好，谢谢。阿公，我帮你准备马澳蜂蜜水，我帮你倒哈。好，马洛马洛。对，谢谢你阿外。不会，今天介绍这么多。好，那我们来先谢谢我们的阿公。三孝祖语的干妹怎么说？叫阿摩顿。阿摩顿。嗯。阿摩顿。阿摩顿。阿公觉得好喝吗？可以吗？嗯，可以，很好喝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自己做的料理。我们先来讲这个，这道菜是什么？阿公看得出来这个是什么吗？看不出来。看不出来。那这个是八果，对，培根八果，还有地瓜跟那个红萝卜在里面。确定是八果吗？那我们试试看就知道到底是八果还是三叔。很香耶，很好吃。老锅，老锅啊！你现在 OK， 扒出来就看得清楚哈。少侠，给你猜猜看，这一盘料理是什么？这个，这个是萝卜吗？你吃看看，你就知道啦。哇，好难，它好滑，滑，超级滑。如果加起来，那已经 OK。想得起来吗？就是大大那一根，跟那个八果长很像的那一个，那个超大的，那个忘记它的名字。它的叫啊，叫那个啊，长得很像非常大的八果的东西，它叫笔筒树啊，笔筒树。对啊，这个是啊啊，原来哦啊，吃起来很脆。对，啊，原来哦，所以它也是蕨类吗？对对对，嗯，它是最大的蕨类啊。阿公来，长得有点像菇，可是我知道不是，这个是干的八果。对，耶、yeah ！你可以吃看看，看有跟就是干的八果呢，跟湿的八果有什么味道不一样？嗯、这个真的比较像菇哎，但吃起来蛮像菇哎，蛮酷哎，但口感很 Q， 非常 Q， 我觉得它的香味也很像菇哎。有好厉害哦，跟原本的完全不一样哎，哇厉害！嗯，今天真的谢谢你们，因为你们带我来这边帮我介绍你们的文化，好吃，让我了解有很多不同蕨类。那我觉得很辛苦的就是你们每次去森林之前都要做祈福，那为了祈福嘛，还亲自准备那个。那个糯米糕啊，对对对，好累哦。对对对，就一定要准备那三样的物品啊，就是顶脑棍跟酒，还有那个猪肉，这是一定要的。对，那我们采那个八果的时候开始起雾了啊，你一个人还爬到那个石头上哎，我还觉得看起来很危险，然后像完全不怕哎，比我勇敢。对，我们去山上哦，没有带什么，带盐巴，盐巴最重要。野菜随便采一采，啊，煮一下放盐巴就这样吃。嗯，觉得很有趣的是，我们去采那些食材的时候，你都唱你们那个加油歌。对对，我觉得这个很酷，你可以再唱一次吗？当然可以啊，那我们就一起唱哦。好。好。金瓜一大伯，金瓜一大伯，八大盖大喊一大大伯。因一朵萨伯，因一朵萨伯，巴达盖拉哈，一大萨伯。来，阿摩顿，阿摩顿，阿摩顿。